主料：西瓜皮200克，柠檬鱼200克，辅料：瘦肉50克，姜片一块，盐一勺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西瓜皮去硬皮切片备用，柠檬鱼洗净收拾干净后在中间切开，锅内水看后加少许瘦肉，加入3片姜片，把收拾干净的鱼放入锅内，把西瓜皮倒入锅内，开锅后就熟了，加一点盐调味即可。烹饪技巧：这鱼很新鲜，不需要再放其他调料，都特别鲜美，放的东西多了反而不好喝，记得不要放味精了，那样会破坏了鱼本身的鲜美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